大家晚上好啊。那么我们今天给大家聊的话题是刘医生啊，我不想给孩子用西药，我很排斥西医啊。那么就是这个问题啊。那么不管是中医黑还是西医黑啊，我认为都不可取啊。我是一个从事了6年纯西医，又从事了9年纯中医的一名中西医结合儿科医生。那么我呢，在这个领域啊，已经深耕了15年。我呢是出生在一个中医的一个家庭氛围里面啊成长起来的。我也是中医院校毕业的，但是毕业以后呢，那么由于这个中医环境啊，当时不太好啊，就是08年的时候啊，那么首先啊选择了在西医院工作啊，整整工作了6年半的时间。中间经历了西医的住院医师到主治医师啊，到后来呢到 ICU 去进修啊等等这么一个过程。我给大家想讲的道理是什么啊？举个例子啊，支原体感染，那么肺炎支原体感染也好，肺炎衣原体感染也好，那么首选的是大环内酯类的抗生素。那么在我这么多年的临床当中呢，我一直想寻求纯中医去治疗这类疾病的方法，但都没有成功。原因很简单，你不可能拿孩子去试，这是第一。那么第二。那么单纯的纯中药啊，没有直接针对支原体或者衣原体的药物。举个很简单的例子，那么如果你卡黄痰、舌质红、嗓子红咳嗽啊，那么从寒化来也行啊，直接风热也行，那么到最终是一个痰热咳嗽，那么这就是中医的辩证啊。那么就是用麻杏石甘汤和银翘散啊，或者再和这个黄连解毒汤啊等等这类药物去进行治疗。那么你没有专门针对这个支原体感染的药物，那可能使用以后啊，效果是微乎其微啊，就这么一个道理。你加了大环内酯类的抗生素以后，很快这个孩子就好了。那么再反过来说，那么西医我们说我们的这个支原体肺炎它形成的原因，主要就是因为这个痰栓的形成。那么痰栓的形成啊，导致了这个肺不张啊，最后导致了这个肺尸变，最后就出现白肺啊这么一类的情况。那么中医在这方面就有优势，比如说清化热痰的，我们有小陷胸汤；痰如胶漆的啊，我们有千金胃经汤，等等这类的药物，配合西药的抗生素，联合来进行治疗，很快就把这个痰栓给它化掉了，我们就能起到一个很好的治疗效果。这就是中西结合。那你再比如，我是一个细菌感染，那么从中医角度，那有可能我用金银花、用连翘这类清热解毒的药物，我要各用60克，才能达到我的这个抗感染的这个力度啊。有的人说了，那你可以固护胃气嘛？对，我可以固护胃气啊，我可以加炒山药啊，可以加这个草枣姜啊，也就是生姜、大枣、甘草这类的药物去固护人的胃气。胃啊，指的是脾胃的胃，我固护胃气啊，来对抗这个因为寒凉药物啊对胃的刺激对人的损伤，行不行？行。但是呢，如果你白细胞高到一定程度，炎性反应非常重的时候，那在这个时候依然是需要使用抗生素的。为什么？因为用多少克能够达到效果啊？我用多少克的金银花能达到效果？用多少克的连翘能达到效果？用多少克的大青叶能达到效果？用多少克的鱼腥草能够达到效果？其实这个是没有一个量化标准的啊。所以在这个时候，我去使用中西结合的方法，用中药，我可以起到一个清化热痰、促进痰液排出，我还可以起到一个使肺的宣发速降的功能快速恢复，我可以宣发肺气用麻黄，我可以降气用前胡啊等等之类的，就可以使这个机体呢快速的恢复，咳嗽快速的好转啊，是不是很神奇？这就叫中西结合所以我希望大家能够接受目前的这个治疗的一个方案啊，就是中西结合，一条腿走路永远没有2条腿走路更快呀，而且呢。那从目前来看的话，这样的效果更好，对人的损伤也更小。父母多学习，孩子少受罪。观众，我是刘健叔叔。